仙女怎么可能有牙黄口臭呢？不可以，毕竟口红不是白涂的。今天给大家安利一款我 N 次回购的宝藏牙膏，牙黄口臭、牙齿敏感、牙龈不适，通通帮你解决。噔噔噔，就是这款椰子壳竹炭牙膏，它里边蕴含了天然活性炭成分，有效改善牙黄、牙垢，减少牙斑菌，维护口腔健康，清新口气。黑色的膏体温和不辣口，泡沫细腻丰富，清洁的同时还不刺激牙龈，刷完后口气都散发着清凉的薄荷香。用了一段时间呢，牙黄和牙渍都不见了，而且牙齿也没有之前那么敏感了，吃冰也不会酸啦。姐妹们，这么好用的牙膏还不为自己和家人囤起来吗？